的话呢，第一个当然我们上礼拜讲的部分呢，我也把它放到那个我的论坛哈。那论坛里面的话呢，如果你有加进来，理论上也会收到我们上个礼拜的那个录影。然后上一次的话呢，第一次上课内容大概包含几个重点，就是我们把 Python 的环境哦设置。那当然我们是用了懒人包，那懒人包主要是利用那个 Eclipse 啊，那本身那个懒人包我已经加了一个这个 Python 的外挂啊，它可以直接拿这个 Eclipse 来开发这个 Python， 但是 Python 需要有一个它的函数库或者是它的一个 compiler 的一个 exe 的执行档，所以也需要哈把那个 Python 的环境就是把它下载下来哈。那我们会多一个目录啦，那个目录叫 Python 3732。那个目录当然未来如果你要自己产生的话，你可以去 Python 的官网去下载那个它的 Python 的安装程式。那安装起来其实就是一个目，就那个目录其实就是从之前官网安装得到的一个目录啦。那当然那个目录其实是也可以是免安装的齁。那另外的话还有一点可能要特别注意，就是因为我们的懒人包是 32bit， 不过现在呢 Eclipse 啊都是64位元 ,64bit。所以呢如果你将来呢假如说要自己做一个64位元的那个懒人包的话啊，恐怕要注意你 Python 也要64位元。也就所有环境啊用到的都要是64位元才有办法 work 啊。那再来的话呢，相关的环境设置啦等等的，当然我们把这个环境弄起来。那接下来你可能要知道就是说啊，在 Eclipse 里面呢我们所有东西都设定好了，当然确定一件事，第一个就是你要把那个我们的那个 Python 先告诉 Eclipse 啊，所以记得那个设定的路径一定是一个 PyDev 里面的 interpreter 里面的那个Python 的 interpreter， 那这个部分你可以去指定给他那个我们的 Python 的目录。那另外的话呢，这边当然还有一个那个 quick auto config， 它自动会抓到，也就如果你将来哈，假设你是自己装那个其他的版本的话，你也可以让他去帮你找到，他也会去抓到。OK， 这个选项如果将来你有装，或者你有装那个什么 Anaconda 哈，他也可以去抓到。那 Anaconda 它的，我上礼拜提过了 ，Anaconda 其实不是不好用，只是说它装了很多我们根本目前还不需要的东西。那当然它的档案会非常的庞大，哦，很肥大啦。我其实有时候我开发不太喜欢一些那个太肥大的一些函数库哦。啊，所以如果未来你要装呢，你也可以自动去抓到，或者用手动的方式 new 它也可以哦。那再来的话，还有就是说把那个这个还有 UTF-8 部分哦，可能你的那个。如果会产生乱码，记得要把这个语系部分把它改成 UTF-8。那其他的话呢，我们就是在针对那个这个 Python 里面最重要的四个资料形态做练习啦。当然，第一个也许是字串，第二个也许是整数，第三个也许是浮点，第四个也许是 list。啊，针对这几个，当然最重要的四种形态先练习过了哈。那今天的话呢，接下来我们要做那个逻辑。啊，就是逻辑的判断。那后面的话再来就是回圈叙述啦。大概我想如果你以前有学过其他的语言的话，应该这些东西都类似。只是说有一些细节地方齁，它的那个表示的方式有点不太一样。啊，比如说它没有大括弧，跟 Java 就不太一样。啊，相对的它叙述起来其实也比较简易一些些齁。所以今天的话呢，接下来我们再来看就是如果我说我今天呢要做，当然请各位齁一样到云端上面齁。那云端上面的话呢，我们有那个云端白板里面你可以参考一下第二个单元齁。那这个第二个单元里面的话，假如说我今天要做一个练习，这个练习的话是判断年龄齁。这个判断年龄的部分的话，当然我们第一个齁，我们可以先在 SRC 上方 new 一个新的 module。那个 module 名称也许你可以输入名称用中文英文都可以啦齁，比如说我给他一个叫逻辑或 logic 也可以啦齁。那这个名称输入之后的话，如果我今天呢希望我做出一个练习，大概就这样，我执行之后的话他跳出齁，帮我先 compile， 请输入年龄，特别注意齁，第一个齁我要能够跳出一个对话，那这个对话就是让 user 齁 ,user 端可以输入一些这个资料，比如说齁我们要判断什么。如果他是输入18岁以下的话，那就秀啊什么未成年啊，如果是18岁以上，可能到几岁呢？到可能就是到
这个30岁的话是青年，如果是30以上齁，就是31岁到65岁是壮年，那剩下来的是老年。诶，如果类似像这样的，那我们的逻辑叙述该怎么表示呢？我是执行一下了，对， OK， 未成年。那也就是说齁，我们这个地方呢会需要了解几个，比如65岁 ,enter, 齁，还是壮年。因为现在没办法太提早的退休了，可能65岁，那这个地方的话呢，几个重点。第一个，我们要能够让使用者输入一些东西的话，特别注意，这里的话呢必须要让他用 input 先输入，那后面的话呢就跟他讲说啊，一个字串，这个字串的部分的话就是请输入年龄，就把它输入到后面， OK。 不过特别注意，这个地方恐怕你要注意一点，就是 input， 我上礼拜有提过吧， input 本身，如果你今天呢，假如你是用的是什么呢，你用的是那个哪个版本，就是现在 Python 现在都是 3.x 的，如果 2.x 的版本跟 3.x 的版本，它用 input 的结果是不一样的。如果你今天呢，假如说你用的是 Python 2.x 的版本，它输入之后的话预设是数字，OK， 好，除非你用一个叫 raw input 啦。不过特别注意哦，这个部分哦，在 3.x， 因为现在我们是用 3.7 的。如果是 3.x 的话呢，它基本上哦 ，input 之后的话，它没有保这个没有，它没有用 raw input， 它全部都叫 input。输入之后的话呢，之前是数字形态，可是呢，在 3.x 的版本哦，它变字串了。所以特别注意哦，如果输入是字串的话，那这个部分，假如说我今天输入年龄哦是。假设17岁的话，那你会发现哦，假设前面我们有个变数去接它的话，那我输入17哦，它丢过去的东西一定是17的一个字串。那如果说你要拿它来做那个比对的话，那比对的时候呢，你比对的时候，如果是数字互相比对，那形态不同，一定比不出来。所以你要记得怎么样 ，input 之后哦，一定要先在前面再转型啊。比如说转型的话，我们可以用 int。把什么呢，把17的一个字串先转型成什么，转型成一个17的整数，再丢给 H 这个变数。那这个 H 变数之后的话呢，如果说我今天需要做那个逻辑判断的话，那当然齁，底下我们可以怎么样逐一来看啦。当然第一个齁，判断成年不成未成年跟成年的话，那这边 if 齁，那特别注意后面这个逻辑。如果这个 age 它假如是小于18的话，啊，特别注意齁，它的结构一定是一个冒，后面一定要加一个冒号。加一个冒号之后的话呢齁，把它 enter， 再 print 出那个未成年齁。那当然反之的话呢齁，特别注意齁，我们后面的那个结构，你可以假设说我要一直不断往下再去做叙述的话，那你可以 age， 如果这个 age 大于等于18的话，而且是小于等于30，那输出青年。好，啊，特别注意哦，这个地方哦，叙述的方法哦，下一个 if 呢，要在前面加一个 if， 好 ，if 呢，如果假设这个情况发生的话，那 print 青年。那如果31到65的话是壮年，那剩下来的话特别注意 else， 剩下来的话呢，再帮我 print 老年。OK， 那请各位先练习一下这个逻辑判断啊。那画面先切换给各位试一下哦。然后逻辑叙述打在这里，冒号。那如果说呢，如假设它大于18就，小于18就跑这边。那如果说假设我不用那么复杂了，我就是很简单，就是成年跟未成年的话，那你就是，这个逻辑是未成年啊，因为它小于18。那剩下来的话，反之的话就是成年。所以如果是这个是两重逻辑啊，不是这个就是这个。那当然如果你中间还在加一些其他的话，就是 LF 其实有时候你怕打错的话，像我的习惯哦，就是直接把它复制过来。复制过来之后多打一个 EL 就可以了啊， EL， 然后呢就把条件写在这边。好，啊，那条件写在这边，当然就是如果是怎么大于等于18啊，然后如果第二个条件的话，它有可能是连级跟交集嘛，那这边的话因为要交集18以上30以下 ,OK 齁，所以记得这边要一个 AND, AND, 然后呢就是再把这边有没有我的习惯啦，反正就把它复制 ,Ctrl 键拖拉过来，然后把它改个方向，这样的话呢就是
假如说是18到30好了 ,OK 齁、哦。那这边的话也许它这边就是青年齁、哦、,OK。然后呢我们就是再把这个青年输入上去之后的话啊其他的话也许用复制啦，反正有的时候齁、哦、你就是程式部分当然其实是不太建议用复制的。不过有的时候说真的啊你复制不是错不是不能用，只是你要非常小心，因为很多人复制完之后啊我很多地方就忘了改，可能改了一个啊后面还有两个三个忘了改，那就可能会因为这样关系有错误啦齁。因为很多那个国外的 Bible, 国外的一些书籍都叫人家不要复制贴上。可是你不要复制贴上打很慢啊对不对，那你要复制贴上可以，但是要小心 ,OK。所以这边的话也许就把这边怎么样再复制过来。我的习惯按 Ctrl 键这样又过来有没有，所以写一个程式齁、哦就不会那么这么慢啦、啊、所以有时候都 A 一下很快就程式写完了。那这边的话就是大小于等于 65, 这要假设、哦、这边的话是壮年 ,OK, 齁、哦。那剩下来的话呢就是老年。如果说我今天要做一个类似这样的一个逻辑判断的话，那剩下来就是老年 ,OK, 齁、哦。那除了这个方式的叙述之外齁、哦、其实这边齁、哦、像这种叙述方法另外还有一种。就是 Python 里面啊，除了你可以用 and 之外，你也可以把 age 放中间 ,18 放前面 ,30 放后面。诶不知道各位能不能理解，就是不需要 and 哦。如果我要把那个什么呢，因为你会发现变两个同时成立为 true。那另外一种叙述说我把 age 放中间，所以另外叙述是这样写哦。就是我把 age 放中间，然后呢把那个判断式哦把它摆在什么呢，哎，刚好就摆在中间，所以这个的话就是小于等于 18, 然后这个的话呢就是变成应该这样一个这样 ,OK, 齁。所以它放在中间就不需要两个 H, 然后也不需要 AND, 也就是说齁、哦、这边如果它怎么样呢，这个 H 齁、哦、它是在18到30之间的话，哎这样的写法齁、哦、其实跟刚刚的 AND 的结果会是一模一样的。啊、哦，那只是说这种写法写出来会感觉哈、哦，会稍微比让那个程式看起来会稍微精简一点。好、哦，不过哈、哦，坦白讲啦，每个人习惯的写法不一样，这种写法哈、哦，坦白讲我不是那么习惯，我也不是那么喜欢。虽然它可以这样写，可是哈、哦，就是不习惯。但如果你习惯，你就这种写法；如果你习惯刚刚的写，你就用两种都可以哦。但是切记就是你要自己习惯一种方法 ,OK, 你不要两种都学，最后两种都写错，那就麻烦了 ,OK, 齁。所以特别注意啊，这个是逻辑判断的叙述方法 ,OK, 齁。那请各位呢把这个部分我就把它分成四种那种年龄层齁、哦、未成年、青年、壮年、老年，大概这几种齁、哦。那另外的话请各位齁、哦、把这一题呢稍微变化一下。如果我今天齁希望再把这一题变成乘积计算。OK, 那乘积计算的话我希望怎么样，我的逻辑需求很简单，就是齁我希望呢如果我今天乘积呢，假如说我出入的是80分包含85分的话，那跟我讲是 A。齁、啊、如果是70分到80分是 B。齁、啊、然后呢 ,60 分以上当然是及格 ,60 分到70分70分以下是 C。那不及格的话是 D,OK,、okay, 如果说我今天希望做出一个类似这样的逻辑叙述的话，那该怎么做啊，其实跟刚刚那个逻辑年龄的逻辑判断蛮像的。差别齁、哦、只是说输入的时候 input 其实也一样啊，所以其实甚至你可以把刚刚的程式贴过来改，有时候齁、哦、很快就出来了。好，那请各位试一下齁、哦、,OK, 来画面先还给各位齁、哦。那乘积的这个计算，如果我今天有 ABCD,四种这个等级哈，那我如果说它是80分以上包含的话，那是 A, 好，那70分包含到那个79分啦哈，是 B, 好 ,C,C 的话60分 ,D 的话是不及格。如果我今天希望呢做一个这种逻辑判断的话，那应该怎么做 ?OK, 好，那请各位试试看，因为这个逻辑要非常的熟练哦，好，那个如果你这个逻辑不熟的话，以后很多程式你写出来一定会出问题。那但也没有那么复杂啦，不外乎就是一重两重多重，然后呢连级交集，大概就这样了。你不管写任何程式我觉得都差不多。好、
那当然在那个在 Java 或者在 C++ 里面哦，有那个叫做 switch case。不过哦， Python 里面把 switch case 拿掉了。为什么？因为其实 switch case 写出来的结果跟 if elif elif 这样的叙述，其实结果会是一模一样的。那我想说一模一样，那为什么要两个？哎，对 ，Python 它的想法也是一样。嗯，既然一样，那干嘛躲？那其实根据官方的说法 ，switch case 有一个优点，就是它的执行效率比较高。但是呢，哈，效率差多少？其实实际上测出来了，可能很多程式的结果都是大概在百万分之一秒吧，快那么一百万分之一秒。那意思就是说，对一般来说是没有差别，除非你是执行哦非常大的计算，那也许会感觉的比较强烈一点。但是大部分其实都感觉不出来，因为如果你感觉是不到一秒钟的差异啦，说真的，对一般程式写作来说哈，应该就是没什么太大差别。而且现在的 CPU 速度应该快到已经没有办法再去叙述，因为这个CPU 够快了 ，RAM 也够大了，而且 RAM 的频宽也够大了，所以其实很多东西哦，不像以前早期那个 RAM 那么小，那当然你要很节俭嘛，所以你要很严格的去宣告你的资料形态。那现在一段都那么大，你随便用没关系，甚至有时候你那个物件呢，你塞很大的 memory 给它也不会当掉。以前一定要用，一定要配置对的，而且以前是一定要把那个 memory 不用的，一定要把它 release 出来，对不对？现在哦，甚至我有时候程式根本就不 release。反正呢，你就一直用也是没事。为什么？因为 memory 现在都什么都至少都8G、16G 甚至更大的 RAM 的，所以其实那些都好像不是太大问题了。OK 啊，所以请各位稍微试一下啊，就是那个刚刚提过的逻辑判断啊，这个非常的重要。未来的话呢，一定会在程式里面不断的出现啊，写来写去不外乎就这些啦 ，if 啊，顶多 else， 然后有多重就 elif 啊。啊，记得就是那个结构部分的话呢，会是最后一定要一个冒号啦，因为很多同学就是写的时候，可能写其他语言，那个符号不同啊，所以你可能就会造成一些错误发生。那因为我这门课程还有提到有关那个 VBA 哈，所以在那个我的这个云端上面也有把那个 VBA 的写法啊，也再写一遍。那结果你会发现，蛮多地方啊都是相似的，结构也一模一样。只是差别就是那个 keyword 不太一样，齁，那所以以后你要怎么翻译来翻译，其实也都差不多的东西齁。比如说在云端上面，如果各位要练习的话，也是可以写一个那个就是 VBA 的程式齁。